1:1。啊？我打1:1，我们打1:1。多久？下次吗？还好吗？我跟你说啥了？我让你别轻敌。没有，没英雄了。后面确实没什么打野用了，刀都折在王者峡谷了。主要是他们默契太好了，他们五个人走一坨，我都不知道打谁。走一坨。这个节目已经让我变得不快乐了。我还挺快乐的，让我变得不快乐了。我闭着眼睛，我就回想起我之前输的那些样子。谁不是呢？哎，我那天闭着眼睛全是那钩子。漂亮小鬼！完了，我被勾了！完了，我被勾了！哎，草里一个张良！哎，我再往前走一点，就一只鸟就飞过来了。我怎么玩？现在我理解了，我等会儿回去发个朋友圈。哎，你是第三个理解的，理解一代，理解二代，理解三代，三代目。今天就回去了，轮到你发朋友圈了。我回去发朋友圈 ，emo 深夜 emo。来的路上，我看你们朋友圈的时候，我说啊，打游戏能打成这样吗？然后今天就是能打成这样。我觉得世界上没有真正的感同身受，现在有了。现在有了，就真的。哎，那你们都会选徐天琪还是选赖明云？赖明云，加赖老师是为什么？放个班位给我。他就想要个班位，他就想要个班位。是我肯定选孟佳，但我没得选。马和是不是？他可以跟他打马和。没有，他在我安心，他在我安心。我呢？哦。我们太久没在一块过了。那倒是。太久没在一块过了。我也可以打阿古董，那你赶紧来，我求求你了，换一下队服。剩下三队的队长聚在一起讨论赢图。